美国前国务卿奥尔布莱特的家人23号在社交网站上宣布，当天早些时候，奥尔布莱特因癌症去世，终年84岁。奥尔布莱特1937年出生于捷克斯洛伐克共和国，1957年获得美国公民资格。奥尔布莱特曾担任美国驻联合国大使，1997年1月至2001年1月担任美国国务卿，他也是美国历史上首位女性国务卿。